害怕花钱没用，其实最贵的是错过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生活里最昂贵的，往往不是花出去的钱，而是错过的机会。每一天花在咖啡上的钱，一年累积下来，足以缴一笔学费，但它从没替你多带来一个新客户。相比之下，YT 频道抽跑计划所需要的投入，不只是小数目，更是能直接转化成能见度、团队扩张、收入增长的杠杆工具。真正的风险不在于投资，而在于观望。当你犹豫不决时，你的竞争对手正用短影音疯狂布局市场；当你担心花钱没用时，他们已经透过矩阵行销，在 IG、FB、Line 同时引爆成交。结果是什么？你站在原地，他们往前奔跑。YT 频道超跑计划为你准备好从内容企划、脚本撰写、AI 剪辑到上架的全套流程。28天间没有一个能追踪、能成交、能复制的专属频道。这不是试验，而是一条已经铺好的好速大道。今天不改变，明天就等于昨天的复制。真正的后悔不是花了钱没用，而是当你看见别人领先时，才惊觉自己停在原地。